大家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尤伯牧师。今天3月3号，我们要分享的是石头会说话，石头会讲话。我们要看约书亚记24章14到28节，约书亚记24章14到28节。我们先来读今天的金句。他对全体人民说：看，这块石头将为我们作证。他听见了上主对我们所说的一切话，因此他将为你们作证，免得你们背叛你们的上帝。约书亚记24章27节。1947年的228事件导致大量台湾籍人士遭到逮捕、枪毙或失踪，包括无关抗争的精英人士。这次事件影响地方政治的生态，也加深了族群隔阂与对立。那由于随后台湾实施长期的戒严，并且进入白色恐怖的时期，我们看228事件牵涉到敏感的政治问题，当时也成为禁止公开讨论研究的历史禁忌。直到1980年228平反运动的冲击，台湾社会才逐渐重新讨论228事件。到了1990年代之后，社会各界也针对228事件展开调查研究，赔偿受难者与家属，也建立纪念碑，维护名誉等。当前台湾设有228事件的纪念基金会与228国家纪念馆，其实在各地也设有228和平的纪念碑。那在嘉义市228纪念碑也是唯一一座刻有圣经的纪念碑，两段圣经也分别引自弥迦书，要解决民族之间的纠纷，排解列强的争端，要把刀剑铸成犁头，把枪矛打成镰刀，国际间不再有战争。另外有一段是在马太福音，致力人间和平的人多么有福啊！神要称他们为儿女。当人们看到这纪念碑，就会想到这段历史的事件。那约书亚他向百姓也发出这样的一个挑战，是侍奉假神，比如亚伯拉罕他家乡的神明、埃及的神明、迦南的神明，还是侍奉上帝。约书亚他清楚表达自己的信仰立场，他和他的全家必定侍奉耶和华上帝。那另外我们看到百姓呢，他们也做出了回应哦，他们绝对不敢侍奉别的神，原因是因为耶和华上帝一直眷顾保护他们，所以百姓或许明白约书亚的用意，就再一次来坚定的表示，他们不会离弃上帝的啦，反而会坚定的侍奉神。那约书亚就叫他们要发誓啊，他们也表示同意，所以他就叫他们拿出实际行动来表明诚意，就是
立刻要除掉他们当中已经存在的外邦假神，那专心仰望这位上帝。他们表示完全来听从，并且第3次表示必定侍奉耶和华上帝。约书亚就带领百姓与神立约，把这立约的内容就写在律法书上，并且在圣所旁边立了一块大石头。约书亚告诉他们，这块大石头是一个证据哦，是要证明此时此刻你们与上帝来立约。那他对全体的人民就说了哦，看，这块石头将为我们作证。他听见了上主对我们所说的一切话，因此呢，他要将为你们作证，免得你们背叛你们的上帝。我们看到约书亚在此警告以色列百姓，若他们没有遵守单单侍奉上帝的约定，那么就会有大灾祸临到他们。听到这个警告的百姓，他们就立志单单要侍奉上帝。约书亚所立的石头是要让以色列百姓的子子孙孙一看到这个立约的证据，就能够想起他们的祖先与上帝所立的约，并他们宣告要遵守，要单单侍奉耶和华上帝。弟兄姐妹，我们来想想看你今天你是否拥有与神立约的这样的见证呢？你信主的时候，你还记得你在上帝的面前透过洗礼这样的一个约定，领受上帝这样的一个救恩，那这样的一个立约的见证，有没有常常提醒你要单单来侍奉上帝呢？是不是你也能够将这样的一个信仰表达在你的家庭，也让你的下一代能够明白，透过你的身上所做的一切，看见上帝在你生命当中的一切的作为。我们来默想，看到约书亚立了一块大石头来铭记与上帝的立约，你有何感受呢？对你有什么样的提醒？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在我们做罪人的时候，透过洗礼与我们立下救赎之约。愿你所赐的圣灵要常常来提醒我们，有没有背离你的话语，让我们单单来信靠你，单单来侍奉你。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您的收听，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并给我们好评。我是尤伯牧师，祝福您平安、健康、喜乐。我们下次见。